我在太傅府做婢子已经12年了。郝春心，等我出嫁后，我会求母亲放了你，还要给你一份厚厚的嫁妆。春心，只要你嫁给他，以后就能一直留在我身边了。整死！再次睁开眼，我又回到了小姐问我要不要嫁给下人的那一秒。春心，你看那小厮多俊俏，等你嫁给他了，还会继续伺候我吗？姐姐，我出嫁就要和春心分开吗？我舍不得他，我不想嫁人。我若是出嫁，这个贱丫头竟敢哄得小姐离不开你！来人，把这不知死活的贱蹄子拖下去乱棍打死，让别人看看违逆主子会是什么下场！主子的婚事是我之福分，谢小姐大恩，春心谨记。为什么到最后只有我一个？哭过之后，我冷静下来，暗暗分析现在的局势。不过既然老天给了我重活一次的机会，我就不会再任人宰割。螳臂当车上且是车，何况是人呢？怎么了？小妹今天怎么吃的这么少？堂长，反正你和嫂子都已经成亲了，可以把那顶凤冠给我吗？宝珠，那顶凤冠是我打算留给女儿做嫁妆的。是你偷偷传信，说能替本宫取回凤冠，是奴婢。身为下人，你打算用什么手段取回本宫的东西？林宝珠可不会听你的话。此事攸关重大，请公主收回成命。即便公主不为自己着想，也该为将来的孩子想一想。主上与几位少主对小姐情深意重，公主可曾想过，林家的疆产还能有多少留给您的子嗣？可若这门婚事成不了，殿下的凤冠岂不是要白白送出去？殿下不必忧虑，我要是求公主相助，自然不会让少主为难。相反，这件事若成，林府上下都会感激宁安公主。什么事？先这么就监禁，我想请您帮我找一个人。月，这么晚还不睡？你找小姐有什么事？小姐饿了，想吃你做的三丝面。我这就去做。我知道你想做什么。明午夜想办法把小姐带到敦义坊安居巷尽头。你要的在那里。啊，这就是芳华阁，看那块牌匾多雅致。听说这里的苏绣最有名。哇，这些颜色好漂亮，都是手工的，针脚很细。二少爷，他怎么会在这儿？殿下这里一定是在这里给我准备了什么惊喜，所以才这么神神秘秘的。宋妈妈，你为什么拦着我？快让我进去看看二哥给我准备了什么礼物。小姐，这院子刚买下，还没打扫过，小姐还是别进去了，别弄脏了衣裳。我偏要进去。小姐，您真的要这样做吗？再想想吧。心已决，何必多言？
可是，若他来，我自会应对。进来吧。奴婢给林姑娘请安。林姑娘，请进屋吧。你和他不敢失礼，记住今日的分寸。我就是出来释放。你凭这张脸也敢勾引二哥，我早就看腻了。让子梦什么？快去请大夫！谁也不准去。宝珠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二哥，他有这样的脸，要是被人看见，你可知道后果会有多严重？医者一会儿就来，让他隔着帘子看看便是。再说，他只是和你有几分相似，就算被人知道，又能如何？御史台的嘴那么厉害，我二哥比我更清楚。如今正是我与二皇子大婚的要紧关头，若是传出什么闲话，二皇子必然不悦。再说，我和二哥并不是。二哥，这个女子在京城不得留。若你不放心，日后我让她都留在屋内便是。血，娘亲流了好多血！滚开！啊！你们都死了吗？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请大夫！是。哎呀，是什么太本就不稳，方才又遭重击，只怕保不住了。不好，夫人血崩了！热水来了，脉象太乱，药水推不进去。再几块纱布，又湿透了，换一块。怎么还在流？停不下来。这……春晴，你在这里看着，我去把二哥拉回来。好，小姐。房间一下子安静了下来，只剩下压抑的哼声和慌乱的啜泣。我站在角落，目光缓缓扫过。他是谁？秋雨为什么要把我带到这里？照夫人的意思，先到外头守着吧。春熙，坐过来。这张脸像是要死去的人。秋雨姐姐那儿听说了你，我知道你和我一样恨林宝珠入骨。二殿下要娶她，大半是看中林昭业手里的兵权。只要林昭业与他之间生出缝隙，他在林家，在二殿下心里的地位。绝情，我跟着林昭业这么多年，先稳住呼吸。起初我只是个替身，后来才看出他对我也有几分真心。如果今日我真死在林宝珠手里，绝情。祥子自是同面，二少爷已经去请御医了。宫里的御医医术高明，一定能够治好你的。要我自己和我的孩子变成插在他和林昭业之间的一根刺，永远。月清，早就决定了吗？放弃了？二弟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不过是外室的一个孩子，没了也无妨。真心，二哥不会因为那女人的死怪我吧？今日一死是月清自取，景姑娘不要自责。我强压下心头翻滚的情绪，怎么会呢？二少爷最疼小姐落门逃墨一样，夜色像泼开的墨，风吹动着窗外的梧桐。我独坐在案前，灯火摇着身影，纸上墨香还暖。门突然被轻轻推开，一缕更暖的光溜了进来。是秋雨。月亮，你还没歇下吗？你来了。他侧身闪进屋里，
5岁那年，他在庙会上走失，从此下落不明。可月清与二小姐又有什么关联呢？二小姐失踪时不过3、4岁啊。小姐失踪那年，府里许多下人都受了罚，罚的最重的是她的乳娘赵氏，她被打了50杖，逐出林府，没几日就去了。月清是赵妈妈的女儿，临终前，赵妈妈告诉她，二小姐不是。告诉小少，当年二小姐不是走失的，是被林宝珠身边的婢女带走的。这些年，我一直在查，也一直在等一个能替她讨回公道的机会。原来如此。他好不容易才接近林昭业，可林宝珠要成亲了，若是进了二皇子府，他恐怕再没有机会复仇，所以才托我转告你。原来如此。我曾受过赵妈妈的恩惠，若不是怕连累弟妹，我早就对林宝珠下手了。闹成这样，林宝珠和二殿下的婚事依旧继续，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？等一个合适的时候，给林宝珠最致命的一击。小姐，您还在想着方才的事吗？风雨一场，瞧着这顶凤冠，心头都舒畅了。去吧，给王侍郎府、礼尚书府、刘御史府的夫人们送帖，就说我得了一顶好凤冠，请他们明日到府上来赏赏。是，小姐。一介的囚禁，变来了血气，即使灭算不得什么。光未散，太府府门一如往日宁静，让我听见风里有刀声。参奏林太傅，教女无方，失于管束。林旭白之妻贪婪煽动嫁妆，林旭白德行有愧，自今日起降为7品，陈灵旨皆凭可降，志不可。是你在背后搞事，若不是你向长公主告状，陛下怎会知道这些琐事？龙颜又怎会震怒？皇帝诏曰：林旭柏重归太府右卫将军之职，钦此。臣谢陛下隆恩。殿下，天凉了，请披上。说起来，嫂子嫁进咱们林家也有些年头了吧？怎么肚子一直没动静？是身子不太好吗？要不要请个内侍来仔仔细细的瞧一瞧？一个还没出阁的姑娘，整天盯着兄长嫂嫂的事，成什么体统？你们都在欺负我！父亲也不看我，三哥只顾着逼着我一个一点心都不抬。大哥、二哥，你们会来哄我的，对吗？会像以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好啊，老天有眼！二小姐回家了，欢迎回来。怎么可能会回来？怎么可能会回来？乐松二小姐回来了，老爷和几位少爷也不会冷落您。您将来是要嫁给二殿下做侧妃的人，林家还得仰仗您呢。对，我还有二殿下，林淑玉压不住我。对，我还有二殿下。可是小姐，若是要是老爷把您的婚事换成二小姐的怎么办？毕竟二小姐才是亲生的。住口！是小姐饶命，奴婢知错，奴婢告退。小姐，这秋雨说话没个门儿，今日在您面前都敢胡言乱语，将来在二殿下面前难保不乱嚼舌根。若不趁机抓个错处，把他赶出去，日后恐怕难消祸端。好，就依你说的去做，要干净利落，别让人说我苛待了下人。提居殿下，方才在室几旁，我察觉有人尾随你，他们行迹可疑，我已派人查探。周瑜失手打碎夫人最爱的羊脂玉瓶，屡教不改，依附归逐出。自今日起，不得再踏入林府一步。走吧，快些。秋雨，送他出门。一闭上眼，心就乱得难以入眠。月色也这样清寒，不知不觉手又攥住了被角，身边只剩下春心守着我。可这些话又能向谁说呢？小姐，这几日夜里不安，不如写信请三少爷回府吧。三哥只懂给人看病，我又没病，叫他回来做甚？奴婢只是心疼小姐。要是这消息传到他耳里，他可一定会亲自来谢你。到那时，你想要的机会不就自己送上门了吗？只要你点头，一切都会照你心意。够了，快给我
我准备谢幕，我要立刻给三哥写信。好静谧。兰登先生的宅子果然如传闻般优雅。小情人，走吧。哎呀，小姐恕罪，怎么回事？脚下不长眼吗？没事儿，只是衣裳都湿了。姐妹，快去换身干净的，别着了凉。来人，把二小姐带去偏院更衣。这都过去好一会儿了，二小姐怎么还没回来？换件衣裳要这么久吗？你去看看。是。姑嫂，妹妹刚回京，对这些繁琐的仪式还不习惯，耽搁了些。若是您不放心，让我去瞧瞧吧。是，两位姑娘去了这么久，不是迷了路，就是出了什么事。不如我们一道去找找，也好趁机走走。说的是，我们也放心不下。也好。此刻园中的镜里，风声都像在说真话。月湖的水清的能映出心思，不知可会把我们的心也照得明白。若有人藏着思念，恐怕也躲不过他。前面便是烛影台，祖母常在那儿藏书。今夜便要取出，这般匆促。时间有风，时有人影。谁在那里？在鬼鬼祟祟做什么？啊！你对不起，我冤枉的，是二小姐让我这么做的，奴婢只是奉命行事，求各位夫人饶了奴婢吧，奴婢知错了。求你们开恩，花落之时，真言自现。晚风也懂得怜惜，何必独自落泪？不敢再想了。那什么声音？陌生鲸鱼，且听其意。又是他们吧？真不知羞。好端端的站在这里，二小姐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操一出偷梁换柱、栽赃嫁祸的戏，走。是谁？三少爷。宝珠。侯夫人，我不是你。你先说啥？你还愣着做什么？快去打点凉水来。是。这里脏了，诸位先移步避一避。去。是。议论声继续，真让人失望。收拾好他。姐姐，为什么要陷害我？还给我下药！我们都是林家的女儿，你这样做，父亲和哥哥还有林家的脸面往哪儿放？父亲为此心烦不已，你可有什么想说的？姐姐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才刚回府，路都还没认熟呢，哪有本事去陷害你呢？现在闹得众人皆知，反而让父亲难堪了。这保住指认，可你还不肯承认？整个府里除了你，谁还会在他刚回来时就下这种黑手？肯定是你嫉妒他得宠，才会使这种阴招。除非是刻意为之，不然堂堂神医谷传人，怎么会中这种低劣的药呢？不能承认。那是我亲手下的，为了让林淑玉出丑。够了！他与宣清自小情深，原本待他远行归来，再去禀明长辈，择日完婚。谁料年轻人一时不自持，竟在这大庭广众之下闹出如此大错。喧闹声渐起，我站得远远的，看着这一出闹剧。当初他只说要去林家，却从未说过是哪位小姐。如今看来，林家的真正嫡女，怕是只有林淑玉一人。他既然敢隐瞒，我又岂会心生喜意？这笔账终究要算。拜天地，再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立成。谢过。是你的错，你这个没用的东西，连这件事都处理不好，是你毁了我的清白，毁了我做王妃的梦，你这个无能的人！你那副样子，整天在外头丢人现眼，这家是我在撑，你以为我不累吗？没用的东西，还坐着干什么？还敢动我？宝珠，你够了，我尽力了，可你从没停过，我累了。2个月后，他还是无法再忍下去，以出游为名。林宣清终于离开了林府，走吧。3月如流光般掠过，今日结缘，好一对璧人啊！今日结缘，山高水长。阿玉，从此一起看江山，也看花灯，可愿意？愿随殿下。大喜之日，有劳诸。你小子多风光啊！这些灯火掌声本该属于我，你夺走了门权，把我丢在这破败的院子里，不甘心，我怎么会甘心？怎么有一天我要亲手让你
今晚的灯真美，像一条红色的河。小姐走了一整天，累坏了吧？小姐，慢些，前面有石阶。我知道。终于要结束了。苏玉，主子受惊了，放开我！你是谁？别动，再挣扎我就卸了你的腕骨。宝珠，你想做什么？他藏了剑刃，意图不轨，我已将他制住。胡说！我只是在嘴硬无用，竟然一直。宝珠谋刺皇族成员未遂，判决流放岭南，即日启程。驾！走。怎么还没看到他们呢？啊，在那儿，晨曦这边。秋雨，你们到了，让我挤过去。你们等久了吗？没有，我怕错过你，一直往人群里看。总算见着了。姐姐，他来了。路上可好？风从河上吹来，有些凉。你们先上船。筹谋多年，费尽心力，才把林宝珠拉下马，报了仇。如今却要走，你什么都不想要吗？谁说我什么都不想要？啊，这都没见着啊！你想要的到底是什么呢？我怎么没看见？是金银，还是一处农舍？他的声音轻得像风，却清清楚楚落在我耳里，像是在对天地说话。我的眼里总有一片没有边际的海。我是一个人，一个自由的人。该死的一只点，我们会真重。船要起航了，弟弟妹妹跟紧些。哇，好大的船！刘不能对岸啊，河水是一览。那座熙攘喧哗的城已被水天一色的雾气吞没，两世的羁绊、怨怼都留在了那里，而我眼中只剩下和这江水一样清明的远方。从今以后，长安无春。